在200公尺处，目的地即在您的右手边。这样我们要。为了频道，你愿意付我多少钱当妹妹？不止。因为现在哦哇，好快哦不，那很快骑。再见了。骑起来是可以吃吧？先丢着，你先把那个放回来啊。我们等下可以拉一拉，看谁中奖。耶！玩游戏中奖的也不知道是谁了。玩游戏耶！看起来明天没办法上。大声。错别人错别人。那一台马术买多少？问他6000多吧。我忘了。虽然是我付的钱，但我忘记了。你是付的付。没错，没有在看价钱，付的付。你有答对了。哎呀，他说要买，我说哦好，刷卡。真好。这就无聊。你站在镜头前面回。它其实是蚂蚁，可是它是很大哎，对，很大，超大的，它长得很它长得很蚂蚁，立体。它长得很立体，这个话你讲出来。所以你意思是我长得很平面的吗？这样吗？没有啊，就是一般蚂蚁都是跟人贴着地面啊。哇哦，高中生的。在哪里？应该是红色里面。让我告诉你，当我尝试寻找原因，想把范围缩小，还没有说上几句就要把你气得跺脚。OK， 怪我这个那个全都没有做好，你总能给出难题，想上学时的期末考，就像是你那天一声不吭掉头就走，可能是怪我把你带点带的不对，用手说我。赶紧看一下。阿爸，阿爸。哇，哇。不过这个真的很重。那请问一下，呆那个兔你到底怎么丢？嗯？你说服我了。你他妈真的是完全是。怎么了？没有。他飞出去有奖。不要再拿更多了，好累哦。够了。差不多了吧？好了，够了。多一点，还可以近一点，可以。
该买棉花糖哦。对，我就那时候刚才讲说，marshmallow。中秋节，我们定几号上山啊？好不好？好了，我先挂了，拜拜。全场大概只有吴影听得懂。没在听。不是，我是说，就算他听，他一听就把那个嘛。可是因为其他3个都会心一笑的，我是不知道。这5位满13岁的家庭成员。哦，京东打 B， 这是现场直播吗？对啊，现在直播。真的假的？我看一下看一下。好惨哦！京东已经不是京东牙膏了，是 BOG 牙膏了。对吧？那这不是世界赛，这是中国联赛。LP 了。LP 了。这样的一个打法是算是利物浦过往也可能会利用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打法。只是他有些，比如说他有些就是英文的梗，很像我们讲笑话那样，那我也听不懂。可是他在转播的时候基本上都听得懂。像他刚才那段就在讲说 BOG 就是要最后一搏，那看 BOG 要怎么进行比赛。到底大小？你看过吗？我现在在台中连棉被都不准，我就起来然后就把棉被丢着，然后我就。有啊。用布头塞刚。我们家里有庄园的。一定是有这种家。可以在地干。对。他们最后要加牛奶。啊？什么？我喜欢小鸡最后要加牛奶，但是这个牛奶。你说奶茶吗？对啊。有一种是把茶叶跟糖下去炒，炒一炒之后再加牛奶，没有加水的那种。我们家有糖的。哇！怎么样？乳赞，乳香，乳香啊！感觉煮起来会很大锅，而且我们牛奶还没用完，不知道怎么办。那你可以加一点3号。我现在把它干了，我们就不用下山。对啊，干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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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肯定是要干的吧？对吧？肯定是要干的吧？没事的，警察来，我帮你做看。等一下，那个我也听一下。我躲干净了，现在是弄不了。旁边什么差不多。很多人拿着抹布，为什么要丢它？这才不是抹布嘞，抹布。我们是这个路线的。啊，那这个要怎么办呢？没有嘛，你先做一准备拍照，后面我们剩下的人吃就好了。你们要让它晾着吗？我们是这么任性的。晾着吧。那我就知道了，我就是。我在地上，看着。还是中秋节烤肉直接用明火烤，
最高难度。其实可以，因为我上次跟那个他们去的时候，已经去用荧光考了。那肯定是要安排一些别的事，不然失败怎么办？啊，失败哦！我先买一包泡面，我然后在煮火锅。失败就旁边煮火锅，然后那个烤肉就是对，假的。那烤肉就是没有。对，我也找一个。这么重，哇，加豆腐，加豆腐乳很好吃哦。就有一个很奇妙的味道，很传统的味道。就是很台湾的味道。你不行，你不行的。我把手上太留这些才可以，然后就把这手上那一圈拿起来。有一条面条要掉，你知道吗？这个跟那个白色绑在一起。